互相道歉，互戳，戳 A， 中风。你想让我中风，我先让你中风。他带着征服者吧，啊，他也带迅捷步伐，戳他一刀来，中风，戳走位，戳，中风平 A， 滑了，戳走位。戳，中风，说实话，你们有没有发现，上来几波博弈他已经输了，发现没？就我中了他三四个扣，但是他扣只中了我一个，中风，走位，一上来，戳一刀。戳一刀，而且他把药磕了，这波别上去啊，这波他有风不合适，戳 A 划了吃药，再戳别叫人啊，一走戳一回来，我说了别叫人，闪现W 点人 A 戳人马来，喜欢送，为什么不给我双 buff 啊？说了比较人，非得叫人，你说呢？中风 W 甩戳一上来平 A。再戳一回来，中风，他有荡负二连，我们一个也没有，注意点啊，这波一上来中风甩戳回来，哎呀，怎么还扛了一下塔？再戳，中风，这完了，这戳 W 走位 A 戳啊，他荡负二连把我杀了。其实吧，这一波就是属于自己有点装逼了，你知道吧？正常他有点燃有闪现，我们啥也没有，是不应该这么跟他打，你知道吗？这是一个反面的例子，明白没？这一波杀完蓝枪就应该回家，知道吗？哎，银马无敌了，或者补补刀就可以了，就不能拼。别人有二连，你没有，你也就一个小破装备。走，往下走一波，银马为什么不下来？一上来 W 戳死回来平 A， 算了，锤石不杀。那锤石咋那么装呢？他装什么玩意儿了？我们回去吃口屎，亚索溜了吗？别请了，我们还没溜呢，
别急啊，这边有点盐。我们是比他脆一点啊，把兵往后拉一拉，往回拉一拉。第一可以尝试击杀，第二我们也不会死。把兵线给他放在这里，看他打不打。A 拖甩拖，打不了拖，一上来套点盐，平 A 平 A 拖接大招，中风，大招空了，拖中风。甩失败，哎呀失败呀，回家了，服装备永恩现在手感不行，其实没有亚索手感好，上个版本永恩手感比亚索好。我先来动工吧，这玩意儿呢我就不先来绿叉了，人没了啊，人没了。关键俺们家这弟弟呀，他也不跟我打呀，哎呀我药忘买了哈。太猥琐了。吃他一层塔皮吧，银马把蓝枪的那什么给抢了啊，你给我中风。打不打我的弟弟，我的弟弟打不打，可以银马打个闪，可以戳 W 妞，再戳中风，我们俩互相中风，戳A W E 拖给大中风，平 A 收我的弟弟，你真肉，哎呀这人真他娘的多，我跟萨马永恩五五开，那可能你是不识数。那鱼像个傻逼似的跑来中路，然后上路自己丢了两层塔皮，
那亚索没有人，从来不打。你说他都221了，我一个231的还得越塔把他杀了，你说这人真累呀、啊、我的弟弟跟你玩游戏真累，真是累，累得我哥哥吐血了。根本他也不跟你打，他就搁那戳戳戳，塔下收兵，戳塔下收兵，戳塔下收兵，有人打没人不打，根本他也杀不了，咱也不能越塔杀他，你说。他也不跟我秀，他就搁塔下一缩。我的塔皮。你给我死！操，这打没大中，你马来，不行啊，钱不够啊，打一下鳄鱼，这波不能去了啊，很明显这一波是不能打的，我们直接推塔。把蓝枪野区给他扫干净，嗯，别让他野区里边有野啊。队友赢了，赢了，赢了吧，赢了够，没关系。我们得做出贡献。哎，有鸡。杀个鸡，有的时候我不管啊，我就拆了。亚索爱打不打？就把石头人也给他刷了，让蓝枪野区一个野也没有，知道吧？他过来了，我们走，把这打了吧，要不银马能打过那鱼吗？差不多，看看有没有三狼。三狼有，蛤蟆也有吧？把蛤蟆也收了，给银马了。这个因为银马吧，他没有多少血，这个蛤蟆可以给他回血。
可以。猛啊，人马！上高地吗？下一件我把无尽做了，无尽做完我们整个收集者行不行，正好我们暴击就满了。放下过往，他只会沉迷未来。有没有红？弟弟，我甚至没能跟你打一波，弟弟。你的身边永远有着那个男人。算了，这锤子搁旁边呢，不上了。哎，不打拉倒，这把我们也不用硬上，算了，慢性死亡，不打就算了。哎呦，杀了一个人，又有何用？我们这把就拆塔就行了。真无聊，对个线儿吧，也不打架。然后团战吧，也不需要我。带线儿吧，也没人。哎，你来个人呢，一来就来俩。打个中路，左边一个上单，右边一个打野。上单是崩的，打野是崩的，然后跑出来个中路抓我来，精神病。打着打着投降了，真没劲，真是没意思。我们除了补刀就补刀，就是补刀。